哎，美一点，美一点。来，美女，美一点，摆个造型。那个手放一旁，微笑一点，微笑。姐，我渴了呢。前面都到家了，要回家喝茶。你咋那么抠？那边不有超市吗？你给我买瓶冰红茶去。那你也是。你咋那么慢？我都渴死了。姐，我也渴了。先喝一瓶甜的，要是回家喝茶。我可要喝一瓶。那你也是。老板，你这红茶过期了。那不可能啊，这都是刚进的货。不相信你尝尝。我尝尝。哎，这味儿挺对呀。我给你换一瓶。拿回家也进，浪费呀。